加州公共衛生部確認，中谷地區一名居民確診為該州第3例人類感染禽流感嘅病例。此外，該部門仲發現2例新嘅疑似病例，樣本已經送往疾控中心 CDC 進行檢測。此前該地區已有2名農場工人確診禽流感，加上本次新增嘅病例，呢3例病例都曾與受感染嘅乳牛接觸，但目前未發現病毒喺人與人之間傳播嘅跡象。所有病例均出現紅眼病或者結膜炎等輕微症狀，均無需住院治療。雖然病毒對公眾嘅風險仍然好低，但預計將會有更多與受感染乳牛接觸嘅人確診禽流感。加州公共衛生部正喺度與地方衛生機構合作，密切追蹤、檢測同治療人類感染禽流感嘅病例。衛生部建議接觸過感染動物嘅人士喺最後一次接觸後嘅10日內自我監測是否出現結膜炎、咳嗽、喉嚨痛或者肌肉疼痛等症狀，並且喺感覺不適嘅時候立即隔離並通知當地公共衛生部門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